One, two, three, four. DJ 麦力播放音乐，正在为2020跨年演唱会进行最后彩排。跨年因为台北市府周边预估将涌进数十万人潮，交通维安大挑战，警察局将投驻800名警力全面待命。特勤小组和警犬队组成反恐打击部队，一早就在舞台周边加强检查会场安全。除了现场这个警力的配置之外呢，你可以看到在我左手方这边有警察这个引导的指引牌，上面都有 QR code。要是外县市的民众不晓得明天的疏散路线的话，只要扫一下就能知道。就是这个最新的服务，只要手机一扫，立刻告诉你该怎么走最好。因为整个信义巨化区周边，针对车辆进出部分和往年一样，要进行3阶段管制。第一阶段涵盖松仁路、信义路以及忠孝东路和逸仙路，但晚上8点后，第2阶段扩大至仁爱路，期间车辆只出不进。深夜10点开始进行第3阶段管制，范围扩大到忠孝东路5段及庄敬路，一直到元旦凌晨3点晚会结束前，车辆全数禁止出入。波球的部分还是静待哈，整个警察局动用800名的警力哦，那实施3阶段的管制，这希望要参加的民众一定要对这个交通管制范围的资讯哦。要相当了解哈。除了警方加强戒备外，也加装了遮断器。演唱会全程绝对禁止空拍机飞行，维安做到滴水不漏，就是要确保2020台北跨年晚会顺利圆满落幕。